略奏弦和之曲，近状近乡辩驳现学。2013年9月28日，岁在癸巳，节界国庆，时逢中华人文先祖孔子诞辰2564年，长春各界民众、海内外宾朋，谨备鲜花礼乐，肃立于长春文庙大成殿前，仅以至诚之心从至圣先师文曰：秋高九月，紫霞升腾，先师华诞，人文鼎盛，塞北春城，民音沐风，社会
和谐，气朗风清，教科文卫，人本民生，农工商旅百业同心，一城一区十一组团，八镇共济，大业雄风，群众路线本正元清，廉洁务实胸怀苍生，人心欢畅，其乐融融，幸福长春，共沾前程，同根同脉，全球祭孔，中国梦圆，追远慎终，古今追昔，渐诺渐行，敬其先师，胡为上想。谢。月奏